我买的这个包也太好看了，不管是从颜色上、配色上，包括它的功能上，都特别的实用。首先啊，就是这种多巴胺的颜色，它是一个拼色撞色系的，就非常适合这个夏天阳光朝气的感觉。其次，你看它这个做工的位置，把手都是做了填充的，就是你里边东西比较沉，它也没有那种勒手的感觉，可以提着，可以挎着，还可以斜肩背着，更可以放在咱们的行李箱上。这儿还有一个包包呢，关键是你像咱们出门也好，旅行也好，咱想多带几双鞋子，包括你运动也好，这个位置是给大家做了单独的鞋仓了，可以做到鞋子和衣服的一个分离，不会做到污染。你看它老深了，姐妹们，容量老大了。面料的位置啊，全都是给大家做的这种防水耐磨的尼龙面料，你可以感受到结实程度也是非常高的。这个包的品质是非常好，而且分区域给大家做收纳，你的充电宝、你的手机、你的耳机可以放在这儿，你的卡片可以放在这儿，你的水杯、你的雨伞可以放在这儿，你的鞋子可以放在这儿，里边还有2个大包呢，就它容量就贼大，看双拉链的一个设计啊，姐妹们，老能装了，真的巨能装。我觉得你夏天的衣服你放个10套8套都不在话下。这儿还有一个独立的包包呢，你看啊，又能装又实用，颜值又高，关键你去看看我的价格。咱说实话啊，这个包包我也不是第一次买，可能咱姐妹们有旅游出行或者是办公出行打算的，都会买过这个包，问过这个包是不是别人家都卖到上百块钱，80、90了。在大宽这虽然源头工厂新店开业，39块9包邮送到家，链接里边颜色也可全了啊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欢然后自己去下单，太漂亮了，又实用，功能性又强。